今天的天万里无云，太好了！今天是观赏胡杨最佳的时机。我们出来先把海兔子先遛一下。今天我们要把电线直接收掉，换地方。哎呦，这个营地住2天了，把水加满，电是满的。今天起的比较早，因为今天还有其他计划，要去一下胡杨林。这天这么好，幸亏昨天没去。这声音是那边有个观光机场，可以坐小飞机，就跟我们上次在那拉提坐那种飞机是一样的。今天上午第1班应该是。哎呀，这车加满了，妈呀，满出来了都。啊，好，满水满电，我们走。这是老位置，驻车支腿一收。出发之前，我们肯定要把这个玻璃要擦一下。任何时候都得保证我们拍摄清晰。卡藏在院子里。我们准备开始刮车了。刮起来，打死了倒，打死了倒，打死倒，对对，打死再倒，再往前走一把，好好，可以了，倒，使劲姐，慢慢的，好，刮出来，侧胸贴，侧手起来。可以，这些手塞往放的。行了，我们要离开我们的营地。其实这种2台车出来挺好的，做占一个营位，因为充电嘛，一个电桩你可以搞一个那个插排，插2个，垃圾丢掉，一个口可以插2台车，水完不需要总加。出发从营地离开之后，我们打算去找一个吃早餐的地方，看看今天的天多好。今天拍胡杨一定很美，因为没有云，背景是通蓝色，所以今天我们要把照相的相机也拿着。哦，今天有这额济纳的环胡杨林自行车邀请赛，所以它封闭了一个道路，我们在其中右边道，左边道自行车赛。说吧，今天街上骑自行车特别多。看这一溜都是吃的，我们先吃个早餐。这边做早餐的应该还可以，没有那么挤，因为大多数人起不来吃早餐。小笼包子、韭菜鸡蛋包子，大碗牛肉面，哎，就这家吧，我看全国连锁还是1碗牛肉面。今天的早餐，看这家牛肉面感觉还拉的还挺不错的，甘肃的这家是。吃完早餐，我们已经到了这个胡杨林景区。看到那边的胡杨已经黄了没？太好了！虽然这边的还是有点绿，7道桥的已经全黄了，但是我们想办法怎么去7道，直接去7道桥。这就是景区大门，上边有一句话写的特别好：3000年的守候，只为等待你的到来。我来了。这是我们刚进门时候1道桥的景色。1道桥这边呢没有完全黄，而且这些树呢都是比较年轻的树，所以我们要往后边一直走，走到这个3道桥、4道桥后边再看。今天的天气真的是不错，就要这种晴空，然后配合着黄叶。
我们现在在的位置是一道桥，正在往二道桥走。今年的胡杨就是一道桥和二道桥之间的这个没有完全黄掉，但是看着比较有层次哈，绿色的、黄色的，还有过渡色，很不错的。而且今年国庆人特别少，往年国庆像这种树下，你根本不可能凑到这个树下的哈，全是人。我们到了这个河对岸。这边几乎没有什么人，而且可以远看胡杨。正在往二道桥的方向走。我们登上了一个相对来说比较高的一个点，看到大多数都是黄，就是绿色的，还没有全黄这边。然后下边有人在玩有趣的游戏，叫做用矿泉水瓶砸无人机，挂上去了。这边就十分的美了，而且今年真的没什么人。你看我镜头里面都拍不到人了。往年这个时候树下全部都是披着红纱的，因为这地方卖红纱。终于走到了摆渡站，从这边大家都要乘坐这个摆渡车到4到7号桥，我们直接到7号桥，4号桥我们不去了，因为中间都是这种黄绿相间的，只有到7道桥才全黄了。坐上大巴，看4道桥这边就是4道桥这边黄是黄了，但是还没有彻底全黄，所以我们还要继续往前坐，直接到7道桥最黄的地方。进入7道桥之后呢，一进景区直接右转下那个游客道，然后顺着这个沙漠一直往里走，这是一条秘密的旅游线路，就可以到达那个最大一片的胡杨林的下边，嘿嘿，超近道。这样我们就进入了少有人知的胡杨林。游客们都在7道桥，原来刚才觉得人少，他们都在前面那个方向。这边看全黄了，甚至有点落叶了都。这个胡杨树啊，它这个上面的叶片是完全不一样的，它从顶到底它是分布着不一样的叶子，像是这样子叶子它是在中间的，像是杨树叶一样的，还有最上边啊，它有这种找一找这样，最上边是这样子的叶子，像柳树叶，还有这种，还有这种椭圆的叶子。所以呢，胡杨树呢，从上到下都是不一样的叶子，它有3种形状的叶子，所以它也通常被称作为是3叶杨或者是3叶树。传说在远古的时候，凤凰与神龙为了争夺12生肖的位置，展开了一场天地都为之变色的大战，整整打了3个月之久。然而最后凤凰却一招之差败给了神龙。神龙对凤凰展开了追杀，身受重伤的凤凰飞入一片荒无人烟的戈壁，无处躲藏。就在凤凰精疲力尽的时候，发现了一棵形态奇异的苍天大树。凤凰缩小自己的身体，躲进了树洞疗伤，并且躲过了神龙的追击。凤凰的鲜血滴落在树身上，使得大树得到凤凰的神力庇护，同时拥有了与众不同的金黄与璀璨。在西北荒漠化的土地上，土壤中盐碱度的含量很高，一般的植物根本没有办法在这里生存，只有胡杨能够扎根地下50多米，吸收土壤中的水分及盐碱，然后通过树干的结疤和裂痕处分泌出体内多余的盐碱形成的树脂，让自己正常生长，在西北地区形成一条天然的绿化带，阻挡移动沙丘对华北京津塘地区的蔓延，成为当之无愧的沙漠英雄树。胡杨树分雌雄，每当8月的时候，胡杨树的雌树便会结出葡萄籽一样大小的种子，当成熟以后，就会变成一个个蒲公英一样的小降落伞，满林飘落，在盐碱度较高的土壤中生根发芽，成长成一棵参天大树。
除了落种，胡杨还有一种特殊的繁衍方式。一棵100年以上的胡杨树可以从水平生长的侧处生长出一棵新的胡杨，最多可以通过这样的繁衍方式生长出1亩地的小胡杨林。还是在这种胡杨林里边走走比较好啊，随处都可以照相，随便照都很好看。所以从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些胡杨，它已经全部黄了，有的些还是绿的。它为什么会有的黄有的绿呢？就是黄的呢，它是年轻的，就是先黄的是年轻的；绿的呢，后黄呢是这种老树，100年古树或者1000年古树。胡杨有一个3000年的故事啊，我们昨天有去说过这个。但是在这个世界上已经生存了6500万年，除了这个银杏树之外啊，它是仅次于银杏的排名第2的化石树。哇，走在这里边，脚下踩的都是叶子，现在这些叶子已经开始落了。我们在这边找到了一个例子，像是这样的树，你看它俩长得很近，一个是绿的，一个是黄的。先黄的这个呢，年纪就比较小，右边这个绿的呢，就年纪比较大，所以它会后黄。所以跟它黄不黄跟这个岁数有关系，但它这个粗细呢，就跟岁数其实没有直接的关系啊。你别看这么细。我们再往七道桥后边再走的时候呢，就发现这边已经落叶了所以呢，过了10月7号这个假期之后，几乎这边就开始就都变成这样子了。所以它这个每年啊，只有大概21天的这个金黄的时间，它不会同时的全部都黄，它会从绿慢慢黄，然后落叶。这边落叶，前面的还没有黄呢，所以七道桥这边的胡杨应该说是最年轻的。我们现在在这个胡杨林啊，它是全世界1/3的胡杨都在这边，其中有一片呢在南非，还有一片呢在我们新疆的塔里木河附近流域。那个胡杨林我们之前也去过，只不过是那个时候是绿的。额济纳这片呢，它是全世界保护最好的一片，也是最大的一片。额济纳，秦汉时称居延，原亦称济乃，后因转额济纳。这里的图尔扈特部落蒙古语中，亦济乃意为先祖之地。几乎所有的沙漠前世都是绿洲，额济纳也是如此。每一个神秘的名字都是历史的缩影。额济纳河也即黑水、弱水，正是这条河滋养了大片大片的胡杨和历史上的黑橙。胡杨被称为3000年的树种，在大漠中的坚守，在艰苦的环境里防风固沙，这些都给了我们想象的空间。边地守候，可能就是沙漠英雄称号的由来。而秋季，这里换上了另一种风情，干燥的大漠在此处停歇于一片金色，牛羊在牧人身边自我悠闲。与其他树木相对而言，胡杨具有更强大的细胞透水性，这也是它能够生长在盐渍化土地上的重要依仗。一树三叶的形态能够在减少水分蒸发的同时，提供足以对抗沙暴袭击的力量。胡杨会舍弃一些病变的枝干，将水分集中提供给健康的枝干生长。树皮皱裂而干燥粗糙，枝干的形态千奇百怪，形态各异。胡杨是荒漠区特有的珍贵森林，它耐寒、耐旱、耐盐碱、抗风沙，有很强的生命力。它的首要作用在于防风固沙，创造适宜的绿洲气候和形成肥沃的土壤。千百年来，胡杨也被人们誉为沙漠守护神。胡杨一方面对土壤的生物排水作用很强，另一方面减缓了土壤上层水分的直接蒸发，这对于稳定荒漠河流地带的生态平衡，调节绿洲气候，形成肥沃的森林土壤，具有十分重要的作用。我们乘大巴到达8道桥，
八道桥是沙漠，沙漠我们这段时间看的有点审美疲劳，所以就不进去了，直接坐车回停车场。胡杨看完了，这就回到车上，我们就打算准备出发了。今天要往回去走一点点，不然的话，这个1000多公里的路不好往回走。刚好还蹭一下免费高速，嘿。出发了，下午5点，天还算比较亮，我们还可以跑1-2个小时，然后再休息。其实这种路边啊，在额济纳旗这种路边，有的地方也是有胡杨林的，会有景观区、停车区免费的。我们到时候看能不能遇到。夕阳西下，我们不再跑了，因为天快黑了。前面有服务区，叫哈尔苏海服务区。这边日落时间比较早，6点半就日落了。停下来看会儿日落，休息。今晚就这儿了。请注意，距离下的可加油服务区还有164公里，请关注油量。这边得赶快加油了，正好。这个地方驻车还不错，感觉看刚好还可以看到夕阳，再过一会儿太阳就下去了。我们又把偷挂跑丢了，等会儿吧。就在路前边，可能晚上会有点吵，但这边有棚子，我们可以停到棚子下边，然后影响我们发电。马上太阳就要落山了，看现在就十分漂亮，尤其这个过渡色。这个服务区休息的人还是比较多的，看，这都全是人休息。终于赶上最后的阶段，现在有半个太阳。哇，走得好快啊！这个太阳。今天晚上就在这边休息了。它这个服务区晚上这个灯会亮，还算是比较舒服，要不然很多服务区都是黑的，是一点点。